大家好，我2天前发现到很有意思的网站。这个网站叫做 Long A。我为什么觉得这个网站很有意思呢？因为在这个网站，你可以在一本日记里面讨论你想讨论的话题。你不但可以在这本日记里面讨论什么话题，你可以让本地人复习你写的句子。如果你写的句子有问题的话，他们就会把你写错的句子纠正了。我觉得那个非常好的事情，因为那样可以给你帮助，把你中文的水平提高。我相信以后我第一选的话题就是讨论我自己。可是我今天打算用中文说的话介绍我自己。我的美国名字叫摩西斯。我继续以前，我想给大家看如何用中文写我美国的名字。摩西斯，如果用拼音的话，可以这样写啊。摩大家都知道，这样的名字很有名，因为这个名字是在圣经里面。可是我中文的名字叫老鼠。老鼠，老鼠，这只是我绰号而已啊。我不用讨论老鼠，因为你们都已经知道老鼠有什么含义。可是我为什么叫老鼠呢？为什么？因为好久以前我开始学中文的时候，我有非常好的朋友，中国人的朋友，来自福建。当时他介绍他家人，家人他介绍他家人给我了，而且他的家人都想知道我美国的命。美国的名字是什么？我告诉他们我美国的名字，可是他们好像有很多问题发音，所以我朋友说：“哎呀，我们必须叫你新的名字，因为了我家人，他们不能发音，而且你的美国名字听起来像老鼠，所以。”我们就叫你老鼠。当时我没有问题接受这样的名字，因为我知道这样的名字就是一个绰号而已啊。那挺长的故事吧。但是我现在要继续介绍我自己。我27岁，我已经结婚了，可是我们还没有开始养孩子。可是，我想养孩子，
这是我想做，我想做事情的之一。我觉得孩子，养孩子很特别的，很特别的。我是一个大学生，我在俄亥俄州立大学学习。我的专业是中文，可是除了中文以外，我也学很多的语言，很多的语言。我也在俄亥俄州立大学工作，我的工作就是用非洲话教大学生。那些豆的语言是 Swahili 跟 Zulu。大家都老是问我为什么要学那么多的语言，可是我不晓得如何可以解释给他们，因为我心里有一种说不出的滋味。为了语言，我有很特别的感情，所以很难解释给他们了。我来自 Akron, Ohio，Akron, Ohio 就是我的故乡，就在这个城市的北方。我7年前搬到这个城市，因为我在我故乡的时候没有很多的机会用很多的语言，所以我决定搬到这个城市。可是虽然我比较喜欢这个城市啊，我有的时候低头思故乡，谁不会低头思故乡呢？好，从此我要走了，下次我们会讨论不同的话题。好，大家今晚很愉快，希望以后再见到你，我会有气。